手范玮琪与黑人陈建州结婚七年，育有一对可爱的双胞胎菲菲、翔翔，一家四口很是幸福。近日，范玮琪在社交账号上晒黑人陈建州和儿子翔翔的对比照，并配文表示：“孩子真的不能偷生，尤其是黑人的孩子。”范玮琪把黑人陈建州和儿子翔翔拼在一起，照片中两人五官和表情都十分神似，网友看了都纷纷表示基因强大啊，哇，一模一样，长大后肯定比爸爸帅又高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哦。